鸯、雁形目鸦科动物。鸳指雄鸟，鸯指雌鸟，故鸳鸯属合成雌。属雁形目的中型鸭类，大小介于绿头鸭和绿翅鸭之间，体长38到45公分，体重0.5公斤左右。雌雄异色，雄鸟嘴红色，脚橙黄色，羽色鲜艳而华丽，头具艳丽的冠羽，眼后有宽阔的白色眉纹，翅上有一对栗黄色扇状直立羽，像帆一样立于后背，非常奇特和醒目，野外极易辨认。雌鸟嘴黑色，脚橙黄色，头和整个上体灰褐色，眼周白色，其后连一系的白色眉纹，亦极为醒目和独特，主要栖息于山地、森林、河流、湖泊、水塘、芦苇沼泽和稻田地中。杂食性。鸳鸯为中国著名的观赏鸟类，之所以被看成爱情的象征，因为人们见到的鸳鸯都是出双入对的，是经常出现于中国古代文学作品和神话传说中的鸟类。人们常用鸳鸯来比喻男女之间的爱情。